药师佛圣诞日，慈云寺药师佛大殿陆续有信徒来参拜。药师佛圣诞日，因为祈求药师佛保佑我们身体健康平安。药师佛真的他的愿力很大，很灵感这样。供桌上摆满各种供品，有饼干、水果，还有民众送来的寿桃、大树鲜花来还愿。很少有这个药师佛嘛，所以我们那个药师佛殿成立以后，我这个整个那个墙壁所有的那个都满了，还有点灯是多人都来点，因为现在是大家是健康最要紧啊，所以保平安，尤其是疫情的关系，所以他们都来求平安。药师如来佛大殿庄严肃穆，四年前慈云寺砸下重金到大陆定制一尊药师如来佛，这两年受到疫情影响，不少信徒前来点灯求身体平安。药师佛是我们从那个泉州，那个时候我们去的时候是去，他就取那个木材，樟木，很大很大的一棵树，哦，所以我们去了差不多3年才做好，因为要等那个木材干了，啊，做好要再彩绘再安金。墙上满满的灯都是信徒点灯祈求平安，那一头头顶上的药师宫灯相当壮观。我们连那个墙壁都可以捐，那个一盏一盏那个是每年换一次，就点了很多了，几百盏都有了，不一定过年点，普通所有可以点。疫情趋缓，信徒陆续回来参拜，虔诚向药师如来佛祈求身体健康，让疫情早日过去。记者黄少明，基隆报道。